性儿歌，我们常常在外面的时候，常常会听到可可两个字，那也会听到巧克力这三个字。而我们怎么去给它做一个区分呢？可可它其实叫做原物料，经过加工到成品之后呢，它就叫做巧克力。所以呢，看到可以吃的时候，那个才叫做巧克力哈。那前置作业里面来讲，它还是都叫做原物料。那我们在做巧克力之前呢，有几个前置作业它是比较繁复的。那也就是呢，我们必须要先经过发酵、曝晒、挑豆、烘焙、脱壳五个步骤之后，我们才进入这间工厂里面。然后呢，在开始制作之前呢，我首先会先把这个果实剖开来，让大家看一下它里面长什么样子。像这样子，而果干的时候，它可以拿来做什么？它可以拿来生吃，它可以拿来打果汁，它呢也可以拿来炖汤，吃起来口感像什么？吃起来口感就像山竹、像释迦。那本身来讲的话呢，我会这样子果仁，是因为我这个外壳它还有作用。那正常来讲的话，在外面我们所看到是直接这样对半过，然后两根手指伸进去之后，直接夹住它里面有一个芯，直接用滑的直接把它滑下来，所有的种子就全部都滑下来了。那这东西来讲的话，你看白表面上白白的这一层是它果肉。然后呢，它的果肉里面来讲的话，有你们女性朋友的最爱，植物性胶原蛋白。那种子里面呢，有一个对我们肠胃非常好的东西，它叫植物性高蛋白。所以这在国外呢，很多人都直接把它拿来当水果吃。那怎么吃呢？果肉跟种子一起咬。好，有没有人想要试试看？好，那我从这边呢，把我去那想要吃。